早饭。什么呀？看看。那家蛋黄烧麦啊？今天起得早，跑了一趟。哎，那你出来给我买早餐了，13在家吃什么呀？嗯。哎呀，怎么了？啊？哎呀，那怎么了？昨天晚上我睡了一晚上沙发，哎呀，觉得有点腰酸背痛的。哎呦，这儿疼啊？哦，我给你揉一揉。好。哎呦，这边也挺疼。这边也疼啊？怎么回事啊？实测嘛，毕竟是你学弟啊，我多照顾照顾他也是应该的。那真是辛苦我亲爱的男朋友了，不辛苦。好可怜哦。这里疼吧？这个疼吧？是不是这里也很疼呀？你这么可怜，那我给你都揉揉啊。不错。像是你的手机。厨房没吃的，猫已经替你喂好了，不用谢。冰箱里有食材，自己做。谁啊？一个没有眼力劲儿的人。这大早上又是谁啊？哥，我们几个粉丝发现了网上的黑料漏洞，你让灿哥看看。顺便告诉灿哥，我们始终都在。谢谢哥。这看起来还挺重要的，要不你吃完早饭先回公寓？不行。回来了。你把我厨房给炸了？没有啊，是你厨房差点把我炸了。谢谢。还有这个，你粉丝。哦。谢谢你们，你们的问候你哥已经带到了。不过呢，你们还是要以生活还有学习为重心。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处理好这件事情的。处理？你能怎么处理啊？等等，当然是请一个聪明的律师了。聪明的律师，很贵的。这是我最后的积蓄，请聪明的律师，这够吗？
事情解决完，立刻搬走啊！事情解决，立刻搬走。那聪明的律师一般要多久？得看这烂摊子有多大。那我这烂摊子啊，这么烂，3天吧。3天？那我再忍3天吧。喂，是我在忍你3天。嗯。嗯。还学会请律师了，说吧，想聊什么？知道了，离开了我，他什么都不是了，想请我回来了，还是想说外边那些料是我放的？我劝你们这些做律师的呀，别没事只知道捧这本法典，多了解了解娱乐圈。我把他捧红了这么多年，惹了多少人眼红？树大招风，现在树倒了，有的是人等着落井下石。这事跟我可没关系啊！要告你们随便，反正告不到我头上。关于网络上流传的那些不实信息，也就是您刚刚说的那些料，我们已经做好了证据保全工作。不过你也可以放心，在我们掌握切实证据、明确放料人是谁之前，不会随意指控任何人。算你们懂点道理。当然，我们非常懂得一个道理。不能因为狗咬了人，人就去咬狗。你说谁是狗啊？您刚刚不是说这些料不是您放的吗？我的这个比喻就跟你没有任何关系。到底想要干什么？那你打算怎么做？根据我对他的了解，他是不会在放料这件事情上留下把柄。那我们只能告营销号了。要想解决对方抛过来的问题，除了直接回答这个问题之外，还有一个办法，那就是抛回去一个问题。啊？这次过来啊，是要跟你聊聊过去贵公司跟我当事人签订的，以及为我当事人代理签署的各类合同。这些陈芝麻烂谷子的有什么好聊的？只要合同纠纷的诉讼时效没过，陈芝麻烂谷子也能聊。比如说，这份经济合同，权利和义务严重失衡，在经济利益的分配上严重倾向于贵公司，无限扩大了贵公司的免责范围。与此同时，非常不合理地限制了艺人的人身自由，排除了艺人的知情权、参与权和异议权，这在法律上称之为霸王条款。我想贵公司应该很清楚，霸王条款缺乏法律效力，所以才会在我当事人提出全额支付违约金时，这么爽快地答应他解约。毕竟对簿公堂的话，你们根本拿不到这个数。什么条款我不清楚啊，反正违约金已经到账了，这笔钱白纸黑字规定了它的用处，拿不回去的。这个钱确实是以违约金的形式拿出去的，不过我们可以以另外的形式再给拿回来。你什么意思啊？这3份是商务合作合同，都存在因虚假宣传导致艺人形象受损的情况，一系列能够证明艺人形象受损的证据，我方已做好保全，可以按约向贵公司和品牌方进行索赔。不知道现在你觉得，我作为一名律师还够不够了解娱乐圈？根据这些合同的标的额，最终能够达到怎样的索赔数额，
你可以咨询你们公司的法务。除此之外，在过往的收益结算当中，贵公司还曾多次挑我当事人所谓的错处，无理克扣其按约应得的分成。所有的交易流水明细以及沟通记录，都有证据留存，我方也可按约追回。够了，你们想怎么样？很简单，无论放料人是谁，贵公司应该最清楚，网上的那些舆论都是子虚乌有的指控。我们要求贵公司通过你们的社交媒体官方账号，针对这些不实言论进行公开澄清，消除我当事人的负面影响，恢复我当事人的名誉。好，但有个前提，我们要签订一份协议，保证他以后不会再追究这些事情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，搞笑呢吗？那岂不是你们随时都可以威胁我？如果你说的随时都可以威胁你，是指我们可以随时追究贵公司的法律责任，那确实是这样。但有一点你要搞清楚，现在不是你给我们机会，是我们给你机会。你没资格跟我当事人谈任何条件。他对我下这种狠手，他是疯了吗？我不相信他会浪费这么多的时间和精力跟我打这么多的官司。他既然下定决心要跟你解除一切合作关系，你应该明白，一个有勇气光脚的人，不会惧怕穿鞋的人。